深圳社团联合总会的执行主席、共同主席，我们李祖云女士上台讲几句话，有请李女士。各位社团的领导大家好，各位老朋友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仅代表深圳社团联合总会，包括齐家主席，今天特别向陆总、陆炳雄、陆总能够参选我们东东市长表示支持。陆总呢，认识他十几年了，一直都是兢兢业业的在为华人服务。那么，在我们老乔的心里，他也是张很亮的品牌，那么呢，它也是我们华人里面的一个标杆，它带了一个好头，就是我们华人自己参政。那么在这里呢，我预祝他，希望他能够成功，圆满成功。谢谢你，好，拜。好，谢谢李祖云女士，同时也谢谢深圳社团联合总会。